Hello，大家好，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的2月爱用品。虽然现在已经3月了，但是呢，我还是想把那个2月的爱用品跟你们一块儿分享一下。那我先从遮瑕开始说，遮瑕这个月喜欢的有2支，一支是 Wet n Wild 的 Photo Focus 系列的这个遮瑕，一个是迷上的 Cover Prime。这个遮瑕，先从 Wet n Wild 这个开始谈起。Wet n Wild 这个我最近的一两支视频里面都有用过它。我的色号是840B Light Ivory。这一支 Wet n Wild 的质地呢，非常的轻薄，非常的适合用来用作眼下的这个遮瑕。然后它的这个遮瑕力其实还蛮强的，像我这种严重的黑眼圈啊，用它都可以遮一个七七八八差不多。那我知道其实现在这个 The Same 的这个遮瑕液也蛮火的嘛，但是我自己其实没有很喜欢 The Same 这个遮瑕液，因为它对我来讲，我用到后期的时候发现它开始，会氧化得非常的厉害，就是。它很容易暗沉，涂上去之后，到下午上午的妆，上午上的妆，下午呢，这个黑眼圈基本上就已经显现出来了。但是用 Wet n Wild 的话就完全不会，Wet n Wild 就是非常的持久，持久又有遮瑕力，又不会太干。我实在想不出什么能够就是表达我对它的喜爱了，就是我真的最近很常用这支。接下来要说的是迷上的这个。Cover Prime 的遮瑕膏，这一支呢，我一般都是当做补妆的，是就是补妆的一个产品用。等一下，哦，对焦。这一支呢，我一般都是当做一个补妆的产品用，因为，它如果单独的就是用在眼下呀，或者是遮一些痘疤、痘印之类的，我觉得它表现一般。但是补妆的话就是相当的好用，它因为它服帖度很高，所以，像我就是有时候吃完饭啊，嘴角就是粉底脱妆了之后呢，我就上一点这个遮瑕，再用手指头或者是遮瑕刷刷开，它就可以很自然的融合到皮肤里面去，就不会让人看出你有补过妆的这样一个痕。我自己呢，不是一个非常喜欢补妆的人，因为我一直没有找到好用的产品，之前。就是用气垫呐，或者粉饼补妆，我都觉得就是效果一般，就融合度还有服帖度都没有那么好。补过的妆就呈现出一个比较厚重，然后比较就是脸上补过妆的地方呢，跟原来的妆呢会有这个差别，就是会有一道那种印记在那个地方，就不是很好看。所以我自己平常也不怎么补妆，但是自从我。发现了这一支用来补妆很好用之后呢，我最近其实都还蛮常补妆的。对，然后眼下呢，如果有眼妆晕染，我也会稍微的上一点这个遮瑕膏在眼下，就整个眼妆就会变得非常的干净。接下来说一个比较冷门的产品是这个 Jordana 的，修容棒，是在手上给你们看一下，这支 Jordana 的。这一个修容棒的这个01色号呢，是一个不偏暖也不偏冷的一个中性色调的一个灰棕色。用它打造出来的修容效果呢，就是非常的自然，然后它的质地非常顺滑好推，比较润一点，但是又不至于太过油润的感觉，所以我最近还蛮喜欢用的。接下来再说一个 Bobbi Brown 的高光，这个就应该非常的有名了，是这个 Pink Glow 这个色号。我对它的喜爱呢，看铁皮就已经看得出来了，这一块就是铁皮。这一块呢就是很漂亮的一个水光感。那作为一个混油皮呢，其实我平时用高光液和高光膏的时候还蛮少的，因为。我用那个的话，可能
用那种液状膏状的产品可能会加速我脸上脱妆，那这种粉状的产品呢就不会，所以我很喜欢用粉状的高光。那 Bobbi Brown 这一块呢，就是打在脸上，就是创造出一个韩剧女主角的那种光泽肌，可以很低调，也可以很高调。像我想让它高调一点的时候呢，我就会把它打在我的这个颧骨的最上方，然后刷很多层，它也不会结块，因为它粉质非常的细。把它呢轻轻的点在鼻头也非常非常的好看。接下来说一个我买了不是很久，但是买回来之后呢我就一直在用的这一个眉笔，这个是近一点，这个是 Etude House 的双头眉笔，一头呢就是这种自动眉笔，这一头呢是眉粉。我的色号是03号 Grey Brown， 因为我前不久我自己把头发呢就是给染深了一点嘛，下面我染成了一个深紫色，虽然镜头里好像看不太出来，anyway 反正就是对我染了头发之后呢，我就想说买一支比较适合黑就是深发色的眉笔，然后我就买了这个双头眉笔。它这个灰棕色呢，发色力度适中，非常适合新手使用，不会一下子画成那种很浓的那种眉毛。我最近还确实蛮常用这个眉粉的，但是不是用来画眉，是用来画卧蚕，然后还有鼻头的这个修容。这个因为我买的灰棕色嘛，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很就是中性色调的一个灰棕色，非常的适合修容啊，就是创造一个很自然的阴影。所以呢我最近都会喜欢把它画在这个卧蚕底下，这样卧蚕看起来更加的蓬一点。再来呢说一个眼影，眼影其实我个人没有什么太固定的我个人用眼影呢没有说我比较常用哪个，我每一个眼影都是每天都用的不一样的眼影，就没有说连续一段时间去用一种。不过这个最近 Physician Formula 的这个四色眼影我最近蛮常用的，用它当做眼影的时候其实比较少了，主要是用它来做修容啊，然后有时候画一下眉毛啊，这个样子。这一盘我的色号是 Canyon Classics， 我不知道念的对不对，反正就是这一个色号。这一盘呢有一个哑光的白色，这一盘都是哑光的，就是白色，这是一个比较浅一点的，偏灰的棕色。这一个呢是一个深一点的偏灰的棕色，这个就是一个灰色。我一般呢用左下角这个颜色用的比较多，我用它来修我的这个山根，修了之后它又会很自然的挺拔。最近呢我又发现了一个新用法，就是用一个修容刷，我用的是水淡淡合作的这一个套刷里面的这种双层毛的修容刷，这个刷出来的效果非常的自然。我就用这种抓粉力，就是我用这种上妆效果比较自然的刷子呢去 mix 这四个颜色，或者是比较浅的这三个颜色，把它 mix 之后呢就直接刷上脸，就有一种很自然的效果。它们这几个颜色 mix 起来就是一个中性色调的一个修容色。接下来的这一个眼影产品呢是我最近在学校经常被一些外国人就是夸眼影好看，然后就是这一个是 NYX 的这个 Roll On Shimmer， 拿近一点，色号是 Salmon， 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 YouTuber 大配推荐的产品，这是他的年度爱用好像。这个打开呢像一个香水瓶一样的，有一个滚珠在上面，那我平常呢就是把它涂在眼睛的前半段，再加上涂在卧蚕上，就会有一个又细腻又闪亮的效果，就像眼皮上有小星星一样，非常的好看。
这个 salmon 这个色号，我觉得就是一个裸色吧，没有什么颜色。终于说到最后一个了，最后一个其实是一个中样来的，是这个很可爱啊，这样子，像个小指甲油一样的，是兰芝的 water drop tint，然后颜色是 scarlet red，这是我现在嘴巴上涂的这个颜色。不过因为我嘴巴上有叠加别的唇膏，所以可能没有颜色没有那么准。它这个发色呢，完全就是一个淡淡的、淡淡的。其实我觉得这个颜色有点橘红色的感觉，但是我看官方模特涂的试色是比较正红色的感觉，但我自己用下来是感觉是比较偏橘红色的。我其实手上的染唇液呢不是很多，因为我个人觉得染唇液不太适合我，我的嘴巴状态非常的不好，再加上我在多伦多，它天气比较干燥，大部分的染唇液我用了都会有一种拔干的感觉，下午就会有很多的死皮，非常非常难看。这一支呢，它完全不会，这一支涂上嘴巴上就是很轻盈，没有负担感，比较水润。不是特别的黏腻，持久度也好，不会拔干，这是最重要的。我买唇部产品的时候最看重的就是一定不能拔干，一拔干的话，刚上午美美的涂出去，下午就整个惨不忍睹的感觉。那这一支染唇液完全就不会有拔干的感觉，同时还非常的持久，这点让我觉得非常的惊喜。那我这个以后可能会去买正装，但是前提是我要能靠柜试，因为官网的试色我觉得不是很准，所以对。除此之外呢，我觉得这个染唇液基本上挑不出什么太大的毛病，好像它的这个 full size 它的价格也不贵，非常非常的好，是我用过最好用的染唇液，没有之一。好，那今天的这个爱用品分享就到此结束啦，谢谢你们的观看。那最近呢，就是还有一个月，我这边就要期末考试了。其实我也没有考试，但是我有很多的 project 要做，所以我很努力的想高产来着，但是时间不太允许。对，不管怎么样，我还是会好好的把这个 YouTube 频道给用心经营好的，谢谢你们的观看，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